注意看树枝上3只幼鸟，正在和一只黄头鹿展开激烈的厮杀，它们互不相让，又要顽强抵抗到底。这幼鸟能否以人多的数量优势化解危险吗？一圈3连求个关注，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人们本以为这是鸟妈妈和3只幼鸟的争夺，鸟妈妈因为无法哺育幼鸟，于是残忍地将其杀害。但实际上，这只站在树梢上的黄头鹿非常的果断，它做出了大胆的决定，那就是将鸟窝内的3只幼鸟全部杀死。因此，面对这3只幼崽，黄头鹿将自己的脖子伸得长长的，和它们展开了一番激烈的对决。这时候，黄头鹿想用自己庞大的翅膀来呵斥3只幼鸟，但3只幼鸟却凭借自己的数量优势，勇敢地展开了捍卫自己权利的行动。看着3只幼鸟不服输的样子，黄头鹿也有些害怕和谨慎，因为令他没有想到的是，这3只幼鸟非常的团结，于是他只能够后撤几步，躲远后开始驱赶3只幼鸟，而他站在树枝上不敢靠近。也正是因为3只幼鸟的配合实在太过于默契，因为它们密集的袭击，导致黄头鹿并不敢袭击。于是这只黄头鹿它开始思考着下一步的动作。3只幼鸟非常的心大，还以为它扭头离开就是放弃攻击，但没想到不一会儿后，黄头鹿就再次袭击，起了幼鸟最脆弱的后背。尽管他的同伴赶紧制止，但还是扰乱了幼鸟团队的行动。看着同伴有些体力不支，差点摔出鸟巢的样子，人们也感受到了大自然界的可悲。而这头黄头鹿却没有停止，看着3只幼鸟败下阵来，它也没有丝毫的手软。3只幼鸟这时只能够调整状态，不料它们颤颤巍巍的拼命反抗，却于事无补。好在这头黄头鹿并没有选择将其杀死，而是抢夺起了它的身下的树枝，开始自己建造巢穴。这时的人们才感受到了黄头鹿的残忍，不仅想手足相残，甚至还拆掉人家的房子。等到他父母回来一看，定是相当的伤心。这正是鸟界的黑社会，他们的本能举动透露着弱肉强食。都知道驴脾气，一个不如意就叫你做人。这边的驴子正在吃草，主人想带它去洗个澡，奈何驴哥还没吃饱，一动不动。男子也是不耐烦了，只能自己动手。他猛推着驴屁股，驴子仍然吃得欢，饭都没吃饱，洗什么洗？男子一会在后面推，一会在前面拉，真是让人哭笑不得啊！驴子拉起货来也是一把好手，男子带着驴子拉了满满一车砖。到位之后，驴子乖乖的等着男子卸货。然而男子接下来的操作让驴子忍不住破口大骂。只见男子走到驴面前，一把将驴子抬了起来，就这样把驴子挂在半空着。驴，下次再这样，老子不干了！驴兄可是出了名的倔，一头驴死活不下车。主人无奈只好叫来帮手。可就在众人使出浑身力气时，不料驴子突然使坏，下一秒毛驴从车上一跃而下。主人要是再慢一步，可就要遭殃了。驴一脸得瑟地看着众人，这一招飞驴在天怎么样？狗狗正在吃食，毛驴过来想要蹭一口，狗狗看到靠近的驴子就把它吓回去。驴子也不是善茬，终于是忍不住了，想给狗狗来一脚，转过身直接一脚踹在狗头上。驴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现在的熊孩子到底有多厉害？招惹动物园里的大猩猩，面对暴躁的猩猩，竟然模仿着他们的样子类凶挑衅。看到这一幕，猩猩彻底暴怒，直接一个助跑砸向钢化玻璃，坚硬的玻璃直接被他锤出裂痕。好家伙，这也太生猛了吧！类似熊孩子作死的举动层出不穷，招惹园区里面的狒狒，结果把狒狒惹急了，拾起一坨粑粑，直接朝熊孩子们丢去。女孩被丢得满身都是，眼瞅着她都快要哭出来了，这下知道问题的严重性了吧？而在这边的水族馆内，男孩在和白鲸近距离接触的时候，突然就被里面的白鲸给浇了个透心凉。看着如此调皮的白鲸，小男孩也是各种不满，对着他说个不停。本以为白鲸能这样消停点，没想到反过头来又给男孩一口，真是太逗了，这白鲸也太调皮了。经常一惊一乍的来吓唬参观的小朋友，没有任何防备的萌娃，无不是被他吓得瘫倒在地。结果这天遇到了一个硬茬子，小女孩面对白鲸的恐吓，非但没有害怕，反而做出鬼脸挑衅白鲸。下人从未失手的白鲸，如今败在了小女孩手里，气得她拿头直撞玻璃。这白鲸的举动，怎么和恶作剧失败的小朋友这么像呢？公羊性情凶猛，就算是主人也照撞不误。但你可能想象不到，这些家伙小的时候其实也是很可爱。这不男子朝着空旷的院子里一喊，片刻后，一只呆萌的小羊便屁颠颠地跑了过来，一边跑一边咩咩叫，似乎在回应主人，简直把人的心都萌化了。不过不是谁叫他们都是有反应的，有人曾尝试了一番，结果羊儿专心吃草，根本不搭理他。等到主人上前一吆喝，羊儿们纷纷抬起头嚎叫着回应，下一秒朝着男子聚集了过来。那场景看得人啧啧称奇，这样养羊，连牧羊犬都不用了，实在是太听话了。那当小羊遇上萌娃会发生什么呢？两名女子抱着小羊和小宝宝，然而他们刚一见面，小羊就咩咩大叫，小宝宝也不认输，冲着小羊也叫了一声，随后谁也不让谁，开始争吵着。大人们
们看到这一幕，也忍不住笑出了声。调皮的小羊从船上跳了下来，还在大家疑惑不解的时候，小家伙走到岸边，心里好像下定决心一般，直接就跳了过去。这一下竟然连栏杆都躲避掉了，动作十分丝滑，真是厉害啊！看这只松鼠在巢穴内翻过来覆过去，人们还以为是它的睡眠出现了问题，不少网友也猜测它是被毒蛇咬伤，所以才在洞里不停地转圈圈。后来随着人们的观察，才发现原来它是正在生子。到底这只松鼠能够平安产崽吗？一圈3连求个关注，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这只松鼠也没有想到自己预产期来临得如此的快。都说世间的母爱最伟大，肚皮圆滚滚的松鼠也察觉到了自己即将诞生小崽子，于是它赶紧回到洞穴中，安静地躺着。此时的松鼠妈妈非常的焦虑，因为马上即将生产，所以这让她有些手足无措。本以为她的同伴会赶来帮忙，但没有想到她并没有同伴，只能够默默自己分娩。因为松鼠是哺乳动物，它们通过交配到发育，大约只需要经过35到40天左右，松鼠就会产崽。第1年产崽的松鼠会生1到2胎，偶尔会3胎，而这只松鼠它已经是第2年生产了，所以它并没有第1年的拘谨，反而还能够时常查看自己的情况，做出及时的反应。它不停地变换位置，一阵又一阵的疼痛让松鼠躺着也不是，坐着也不是。此时的它不停地努力，终于在它默默的时间，像小松鼠有惊无险地从它的肚子中钻了出来。妈妈强忍着疼痛继续分娩，虽然她很想要弯着身去进行多次查看，但是这却对于她来说非常的困难。对于人类来说，生一个就非常痛苦了，但对于这只松鼠来说，它早已经习以为常。在皇天不负有心人，在它坚持不懈下，好几只小松鼠都有惊无险的从它的肚子中生产了出来。这群刚出生的小松鼠非常的乖巧，等待着松鼠妈妈舔是干净毛发之后，它们就陪在妈妈的身边一起休息了。此时的小松鼠只能够凭借自己的感觉跑到妈妈的身体上前去进食，这或许就是动物的本性。虽然松鼠妈妈没有多余的精力去顾及孩子们，但好在终究结果是好的，母子平安，这大概就是生命的奇迹。松鼠妈妈为了孩子拼尽全力，而孩子也用同样的暖心陪伴着松鼠妈妈。可以说这是男子在划船时上最惨烈的一幕。只见他在划船的时候，由于船桨不小心触碰到了鲨鱼，所以就让鲨鱼顿时发怒，场面也是巨浪滔天，船毁人亡。男子也没想到自己的举动竟然惹上了杀身之祸。我们常常说，在野外游玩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但下面的这位男子则就不听劝告了。可以看到他划船误入到禁区当中，谁知下1秒男子就发现了船下的一道黑影。此时的男子在好奇心的作祟下，十分大胆的用棍子往下一戳，没想到差点翻船。几名男子奋力抵抗，才刚刚将这个场面稳住。后来的男子找来了食物引诱，才发现水中的生物十分不好惹，仔细看清才发现正是一条鳄鱼作祟。而鳄鱼作为水中的霸主，它的实力也是不容小觑。当它遇到比自己体型大的动物后，它则就会使出自己的死亡翻滚。在这场必杀技的加持下，即便是角马也难以在它的嘴下逃生。不知道大家看后有没有被水中的鳄鱼给吓到呢？狐狸向来是以狡猾而著称，它们心思活络，智商极高。到底有多高？看看北极狐捕猎，在冰天雪地内，方圆100里都被冰雪覆盖。狐狸为寻找食物，练就了极其敏感的听力，雪下的异响都可以被它们捕捉到。只要发现猎物的声音，它们就会以倒栽葱的方式一头扎到雪地里捕猎。这样的捕猎方式能让它们每天吃得饱饱的。狐狸虽然聪明，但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有时候它们也会因为失误被困。这位男子在路过荒废的蓄水池时，发现了几只狐狸被困在里面。面对男子的到来，狐狸吓得惊慌失措的想要逃跑，但无论如何就是跳不上去。男子见状赶紧展开救助，抓到一只狐狸的后颈，直接将它扔到墙上。被救下的狐狸害怕不已，头也不敢回的离开了这里。剩下的狐狸被男子依次救出，真是多亏了这位好心人。而这只狐狸更倒霉，因为贪吃，在来村庄偷鸡的时候直接被卡在栅栏底下。好在家里有人及时发现，第2天找来救援人员将狐狸救出，否则这家伙怕是要被活活卡死在这里了。
动物园里的猩猩操作有多风骚，模仿饲养员走路，成功吸引一群游客的关注。这家伙实在是太会整活了，站立起身，规律的甩动起双臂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人类扮演的。要知道，这些猩猩的模仿性极强，不知道跟谁学的。在一场冲突当中，猩猩突然抄起棍子，对着同伴咋咋呼呼的冲上去，他的疯狂举动把对面吓得连连躲逃。没有一只猩猩敢上前去造次，这家伙怕不是要成精了吧？聪明的猩猩不屑于游客围观，面对外面好奇的游客，当众拿下一坨粑粑，然后趁其不备扔到游客面前。这已经不是他们第一次玩这种把戏了，如果不知情，很可能会被猩猩戏耍。本来是参观猩猩的，怎么反过头来被猩猩给戏耍了？这场面莫名觉得好笑。而在这边，女孩来到猩猩园区时，突然模仿起大猩猩捶胸，结果把里面的猩猩惹急了，在园区深处一顿助跑，直接砸向钢化玻璃，坚硬的玻璃被他捶出裂痕。众人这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看来和这些动物接触，必须要和他们保持好安全距离呀。在宠物盛行的时代，不少人都喜欢在家中饲养宠物，这些小家伙们可谓是让主人操碎了心呀。无论是在哪方面，都得将它们照顾舒舒服服。看看这只被人类饲养的小老虎，真是学会了许多技能，在如厕的时候，竟然还知道用盆接着呢。这乖巧的样子，就像只小猫咪呀。不过这是啥意思？刚尿完咋还趴到尿盆上了呢？小老虎，哎呀，这味道还真是有些上头呀！主人才一会功夫没看住，没想到这小家伙竟然如此调皮。小宠物们在大多数时候都是很可爱的，但它们的卫生问题却让主人十分烦恼。而这只猫咪就很聪明，它完全掌握了马桶的技巧，可以非常自如在马桶上如厕。主人见它半天没出来，便推门查看，结果让人捧腹大笑。小家伙在转悠啥呢？难道是找不到冲水器了？无独有偶，这天猫咪在照常上厕所，也是非常搞笑。只见它站在马桶盖上撕扯卫生纸，主人见状真是气不打一处来，竟然敢偷摸干坏事。看它小爪子顺溜的样子，原来猫咪也会拆家呀。熊猫作为小吃货，饲养员喂完竹子后，他们竟然盯上了围栏里的竹子。只见两只熊猫往竹林那边走着，其中一只熊猫鬼鬼祟祟地来到竹林旁，看着时机慢慢地钻了进去。眼看着这一片的竹子都是自己的了，还有点小兴奋。结果进去容易出来难，等同伴过来的时候，自己已经卡在围栏处出不来了。自己努力了半天，还是饲养员看到它，这才把它抱了出来。调皮的熊猫往往会被吃的吸引住眼球，所以在吃饭的时候它们是最乖的。饲养员看着排排起来吃饭的熊猫们十分满意，每个人都专注自己碗里的美食，别提有多认真了。结果前脚饲养员刚离开，后脚他们的食物就吃完了。没有食物吸引的熊猫顿时乱作一团，真不知道饲养员回来看到这一幕还有多么头疼啊！熊猫在平时最喜欢爬上爬下的，这下可是累坏了大树们。有时候它们爬得太高还十分危险，树枝粗重还好，它们不会掉下来摔倒，但是遇到刚长出的新枝条，就会因为承受不住熊猫们的重量而折断，熊猫就会重重的摔到地上。每次看到都会替它们捏一把汗。学校边上的小摊贩经常贩卖着各种稀奇古怪的东西，这不，一种五颜六色的小鸡就这样出现在了大家的面前。此时的学生完全都被吸引而来，毕竟这色彩斑斓的小家伙最能俘获学生的心了。一时间，卖染色小鸡的生意成了香饽饽。而在这也许多的家长纳闷，这些五颜六色的小鸡到底是怎么来的？看完真的很气愤，原来这群小鸡是被商家搞的噱头，他们使用了化学染料来给小鸡染了色。这些被染了色的小鸡大多精神萎靡，体质虚弱，因为给小鸡上色的颜料基本上都是附着力强、劣质染料，并带有毒性，而小鸡会时不时的啄自己羽毛，自然很容易毒死。即使精心饲养，小鸡也会很快的死去，这也导致人们根本养不活。除了这些小鸡之外，还有一些被困在塑料小水盒里的乌龟和小鱼。虽然它们没有被染色，但是经过不少商家的挑逗和关在狭小的空间内，这也导致它们的寿命根本活不长。许多网友都直呼太残忍，但却根本无法避免这样的事。大熊猫固然可爱，但是小时候的大熊猫更为可爱。看这只熊猫宝宝，自己也可以玩得很欢。小小一只吊床，熊猫宝宝也是拿捏了。熊猫宝宝轻松一翻身，就跑到了吊床上。不过这个小短腿好像用力过猛了，居然直接翻了下来，这下可摔惨了。熊猫宝宝可真是一刻都闲不住，这会儿的功夫又来爬树了，坐在树枝上就开始摇摆了，就是没考虑自己的重量，结果一会儿就手滑了，再想上去就上不去了，结果一个没抓稳，还直接摔了个屁股墩，真是太好玩了。这边的熊猫宝宝也是够贪玩的，洗个澡的功夫居然还玩起了水，在水池中扑腾了好一会儿，水花四溅，玩了半天才肯尽兴。熊猫宝宝懵懵懂懂的，总想着出去玩，居然还敢越狱了，不过有点出师不利，走到一半居然还被卡住了。
在哪里都想出去玩，睡觉的时候都不安稳，趁着奶妈不注意，居然准备翻床越狱，看着真是相当卖力了。不过这小家伙还挺敏捷的，结果奶妈突然过来了，熊猫宝宝可蒙圈了，居然吓得赶紧爬了回去，真是太可爱了。